现在民进党内部的氛围已经不一样了，只是赖清德没有讲罢免，讲明讲，但问题是他私底下都在做这些肮脏这事情，所以他的定调是怎么很简单嘛，就是要跟国民党跟民众党全面开战啊！他要做这个动作，意思是说他就是要跟国民党跟民众党全面开战，所以不要再讲说什么赖清德没有想要琢磨，没有想要多说太多，都是骗人的。所以很确定了嘛，现在这个民进党内部整个风向也确实开始改变。很多人都在讲说啦，要赖清德悬崖勒马嘛，你就讲说怎么可能？然后他们还傻傻很天真，想说要压时间给赖清德做回复。赖清德根本就不屑你们嘛，